Hello， 亲爱的朋友，今天有睡好吗？当你决定寻求专业的帮助来解决另一半的后内鼾声，我们需要准备什么呢？先做好功课，找到适当的科别医师，没有特别需要准备的状况，但是尽量避免在有上呼吸道感染的状态底下，感染的关系会影响到呼吸系统构造的表象，临床医师没有办法在当时看诊给出最合适的建议。晚安，我是廖医师，欢迎你在底下留言分享你最近的睡眠体验。